你跟妈妈离婚了。大人总以为孩子还小，其实他们什么都懂。秋秋告诉爸爸，他想妈妈了。看着孩子皱巴巴的小脸，阿满终究是心软了。他把秋秋带到前妻家里，玉兰见到孩子过来，心中满是欢喜。他把秋秋带进屋里，现任丈夫老关恰好出差，今晚可以让孩子睡在家里。可是半夜男人提前回来，他被多出来的孩子吓了一跳。老关这人心胸狭隘，他认为结婚是两个人的事，所以坚决反对妻子把孩子带到家里。秋秋也讨厌眼前的坏叔叔，他不是爸爸，却想和妈妈睡在一起。秋秋的突然闯入让两个大人浑身不自在，而阿满这边也很别扭。钟经理竟然为他安排了相亲，他最近在工作中犯了太多失误，钟经理认为他该找个老婆照顾家里，这样才能平衡好事业与家庭。不过